后来，过来这件是2020年的10月，台南中英大学一个马来西亚的女学生，伫学校边被掠去，随后被吞打、碎尸，尸体被弹掉。30岁凶手被逮捕了后，一审、二审拢被判死刑。不过，最高法院撤销杀人罪死刑的部分，发回重新审理。高等法院高雄分院的法官认为，这凶手难以教化。早起的宣判也是维持判死刑，这嘛是死刑实现了后第一件维持死刑的判决。有什么打他2020年10月28发生的命案，30岁姓杨的凶嫌犯下性侵杀人案，一、二审拢被判死刑。上诉后，最高法院法官认为讲事实调查依然有不足的所在，所以讲撤销死刑判决，发回更审。高等法院高雄分院更审后宣判维持死刑的判决。被告有反社会性人格障碍症，法院认为他再犯的几率很高，也很难期待他透过矫正及教化的过程而降低其再犯的风险。因此，3位合议庭法官综合上开各项理由，认为被告有剥夺其生命权，并且长期使其与外界隔绝的必要。回顾这个案件，是一个读台南中英大学的24岁马来西亚一个姓张的女大学生，暗时伫学校边的台铁的便当，和30岁姓杨凶嫌掠走性侵碎尸，煞来等伫高雄阿莲区一个山沟内。高雄高分院公开判死的理由，讲这个凶嫌毋是自首、无精神疾病等任何减刑的事由。头一摆性侵失败后，精进犯罪计划，佮对死者下手，属于义无杀人。合议庭认为讲，这个凶嫌伫伦理考虑上具有特别可非难性，属于宪法法定113年宪判字第8号判决依据所指的犯罪情节上严重之情形，甲公民有政治权利，国际公约所称的情节最重大之罪，所以讲经一审依然判处死刑，即嘛成为实质废死后头一件维持死刑的判决。Hello， 我是蒋欣梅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